OK，那这里啊，如果是真的啦扎夫卢加入公正党的话，关于财政部那边，虽然现在只是在传OK， 是不是不知道了？如果真的是这个佐哈利来接任这个财政部长的话，如果你问我的话我是认为相当有可能的啦相当有可能不能排除了我知道了，很多人可能会讲这个如果真的是要跟巫统换的话啦因为塞夫鲁本来是巫统的嘛，对不对？如果他加入公正党之后，那么就变成公正党就多了一个部长职位嘛，巫统就少了一个嘛，对吗？公平起见应该是公正党这里会换一个职位跟巫统嘛。而现在传的最厉害的就是讲财政部会给巫统对吗？可是很多人可能会这样子想不会啦，财政部安华做嘛不如财政部交给塞夫鲁咯，哇，财政部这么重要，哪里可能给巫统哦，对吗？给塞夫鲁然后那个贸易部长就给巫统去了，可能大家会这样子想可是我却不那么想为什么呢？因为简单因为塞夫鲁的贸易部还需要他继续的工作了。那这种所谓的贸易所谓的招资没有我们想象中那么简单并不是说你出了去谈了回来就 OK 了，并不是的。有很多交接的工作要做了，有很多这些工作要做了，有很多follow up 的工作要做的了今天可能一间公司他要来你的国家来投资，他就是对你这个人有信心很多时候是这样子的当然国家也很重要了可是对人也是很重要的，因为他就会说你的能力是可以的，我是相信你的，尤其是刚刚成立的时候那一种交接的手续更加多了。所以说塞夫鲁跟他们谈那么久了，现在突然间换去财政部的话，财政部跟贸工部是完全不一样的东西了大家不要把它搞混掉了完全不一样的东西所以讲你说现在短期内塞夫鲁不会离开这个贸工部了关于财政部那边，虽然现在只是在传OK， 是不是不知道了？如果真的是这个佐哈利来接任这个财政部长的话，这个要看以后了如果你问我的话我是认为相当有可能的相当有可能不能排除了因为佐哈利他之前有当过纳吉时代的财政部长他的表现都不错了他的表现都不错了所以讲他是有这样的能力的。OK， 那到这里可能大家会想他还是巫统的人哦，你把财政部交给他，等下他乱来了怎样这个东西了 ？OK， 那这里安华他一定有他自己的那个计划在啦。如果安华真的是交给巫统的话，他一定有自己的计划在了安华没有那么笨对不对胡端端这样让一个财政部长给巫统那大家试想一下了，如果佐哈利他真的是当上财政部长的话，那么巫统那一边就不是阿莫扎西独大了哦因为在部长上变成真正掌握权力不是掌握权力，真正是最重要的部长才是财政部长因为在巫统里面现在我们看巫统里面其实真正你看他的部长职不是很高，叫做乡村发展部，可是他每年用的钱是很多的，而且他是乡村发展部，对吗？他是乡村发展部，然后他接触到那些乡村的选民的，换句话说那些乡村的区会主席都是 under 这个乡村发展部的 ，OK 所以说如果说财政部那边又是一位巫统的强人的话，
那么就有一个制衡的作用了，对吗？就有一个制衡的作用了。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好像我之前所讲的，安华也很容易的在乌统里面再培养另一股实力出来了，以方便控制他们这里真的是大家不要想回去当初乌统一党独大的时候那种嚣张的样子那种自手遮天的样子了。现在的乌统已经不是以前的乌统了。以前的乌统他能够嚣张，为什么？因为每个党都要看他的脸色可是当他已经没有了这种地位之后都已经嚣张不起来了的这点大家要明白了而且现在国盟那边已经散了土团那边随时加入团结政府了，变成你这个乌统的对团结政府的影响力没有那么大了的这点大家要分开了所以说我的看法虽然大家很不看好这个佐哈利可以当财政部长可是我的看法是机会蛮高的而且这个佐哈利他也是一个改革派的他是一个改革派的，而且最重要的他的儿子是首要媒体就是 DVD 公司的不知道老板还是主席之类的他掌控这个首要媒体的这点大家可以思考一下其实佐哈利的实力是不俗的所以说如果真的要安华真的要扶持的话，要在乌统那边扶持另外一个实力的话这个佐哈利真的是一名人选因为他的思想比较开放，他从纳吉倒台之后他都一直在呼吁乌统必须要改变，不可以再有以前的想法。他最新的说法就是讲乌统有4个病就是很傲慢还活在以前的时候很大权力的时候还有就是忘记了初衷还有一个不知道什么我忘记去了，总之都是针对乌统。如果说你要真的是要重新得到人民的委托的话，你就必须要改变成为一个成为一个进步的一个政党不知道好像以前这样以为自己真的是哇很大这样什么东西都要人家都要看乌统的脸色这样其实佐哈利是一个很不错的乌统主席的人选这个我不排除了会不会我们就拭目以待了。OK。